你不想生啊？我不想给他生。那你想给谁生？别的男人？反正我觉得我们俩长不了。嫁人就是嫁人了，黄河水是不能往西流的。封建6月可飞雪，黄水能西回。你心里是不是还老揣着我们家男人？嫂子，还是你懂我。姓谢的他一进我被窝，我就恶心，我就想吐。我真的吐过。我只有把他想象成于大哥，我才能混得过去。滚出去！嫂子，我对着苍天我都是这么说的，我像是被妖怪抓了魂儿一样。你给我滚出去！滚！